你好，欢迎来到闲言闲语的有赢。单看这两个字有赢，就顾名思义了。这个单元我们会谈什么？会谈营养，会谈饮食，当然一定会提到加康力。那为什么一谈到营养，谈到饮食，我一定要谈到加康力呢？各位，因为我在过去的9年，我的细胞从里到外，从上到下，从下到上，完完全全都受到了加康力产品的滋养。那你现在可能会想，当然了，你做加康力的，当然讲加康力最好了。但是各位，像我这种读书很多的人，基本上我是不会那么轻易的去相信一个产品的。只是这9年来，加康力在我身上所留下的痕迹，让我真的走到哪里都非常乐意，而且很热情的去跟别人分享加康力。因为我知道跟别人分享加康力，我绝对不会有任何的委屈。那今年的我，今年的刘子贤已经踏入50岁了，半百的人生咯，100岁一半了嘞。那更糟的是，如果是根据华人来的算法的话，我今年已经51岁了，因为我属龙的。但是我可以很老实告诉你，虽然远看你看的我好像是蛮年轻的，但是如果近看各位，你绝对不会猜我是一个18、20或者是30出头的年轻人，绝对不会。为什么？各位，因为老是没有人逃得过的，但是我们可以透过饮食，可以透过营养，可以透过生活作息，可以透过运动，延缓老化，让我们没有这么快看起来老。那各位，如果我们完全不想老的话，那是叫做自找麻烦，因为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来的。有一句英语有吗？叫做 "We age, but we age gracefully." 我们可以老，但是我们可以老得很优雅，可以老得很美，可以老得很帅。像我妈妈今年74岁了，那我觉得她是全世界最美的女人。所以各位，接受老，但是我们一定要努力的去照顾好我们的细胞，让我们没有这么快看起来很老。那通常我跟别人说我今年51岁的话，我可以打包单，几乎100%的人没有一个人相信我今年50岁的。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例子，在我的面子书 Facebook 里面我分享过，就是好几个月前我去台湾，那在午餐时间我就去了一间的那种自助餐的素食店吃午餐，然后刚好当时候人很多，我就看到一位60多岁的妇女，她就一个人坐在一张桌子。那我就过去问，我讲，阿姨，我可以跟你同桌吗？她讲好，年轻人，你坐下来。那当然一开始我们就谈一谈。那到最后她问我，你今年几岁，年轻人？我跟她说我今年50岁，那她的表情就是。然后有点愤怒的样子，他就跟我讲，喂，年轻人，不要骗我，欧巴桑，你哪里有50岁？那各位，那我是一个很有良心的人，为了让这位妇女很安心的吃完她那碟饭，我说了一个谎言，我告诉她，没有啦，跟你开玩笑的，我今年32岁。他讲，啊，那年轻人这样才对吗？但是我看你吼，像30岁呢。各位，可以很老实告诉你哈，里面那个虚荣心的嘛吼，一直在翻滚，觉得实在是太好了。各位，其实吼，一定要感恩加康力，因为 Shackley，OK， 一定要感恩加康力，因为如果没有加康力，绝对没有这么健康的我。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Shackley 的明星产品 Superstar， 最数一数二最顶的产品，那就是 Vivix
V-I-V-I-X Vivix。 那 Vivix 它是属于液体，但是我们通常都把它收藏在我们的那个结冰的地方。但是很厉害的哦，虽然哇这边好舒服，虽然它是放在结冰，可是它怎么它都不会结冰的，这就是科技。然后在还没有解释 Vivix 之前，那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身体的每一个器官每一个组织的最基础的建构元素就是细胞。所以各位请记得，只要细胞不老，人就不老；只要细胞年轻，人看起来就年轻；只要细胞充满了活力，人就活得很有活力。所以你单看我的皮肤还有我的活力我的精力，就知道我的细胞年龄肯定比50岁要年轻很多很多。那各位，现在的人一讲到美，讲到年轻，讲到帅，哇，每个人就疯狂了。那各位 Vivix 它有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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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用途，那今天这个单元我只跟大家分享 Vivix 对美、对帅、对年轻的用处。那我想问，如果你在看这个单元的话，我想知道你会为了美、为了年轻、为了帅、为了不老，你会付出什么代价？那当然很多人会花很多钱去买很贵的护肤品，从洗脸霜到润肤霜到防晒都是很贵的，就是脸霜可以600-700块一小罐的脸霜。那有些人就选择去做facial， 那有些人就选择打针拉皮。但是各位，这些在外表对外表来说肯定会有用处，但问题是你有想过吗？如果你要拉皮要打针的话，如果你只打右边，那左边就下垂了哦，所以你就打右边跟左边，那整个脸已经提上来了，那景象怎么办？这边怎么办？这边怎么办？这边怎么办？那岂不全身打针？那各位，护肤品通常我们用护肤品的地方在哪里？这边呢？为什么呢？因为别人看得到吗？别人看不到的地方，那就随便一点咯。但是各位，你想想看，不管你用再贵的护肤品，不管你用再好的化妆品，再好的 concealer 就是那种遮瑕膏，不管你用的再好，你打再多的针，拉再多次的皮，各位，如果你里面不干净，你便秘，你水喝不够，没有运动，没有排泄，情绪不好，晚上不睡觉，早上不起床的话，各位，我很肯定在你身上的那些护肤品或者是那些注射的东西都不会有太大的效果。我选择我的脸各位 original 100% original 100% 的那个原本的，没有打过针，没有开过刀的。我宁可选择什么？我宁可选择改变我的饮食，改变我的生活习惯，然后再用很好的营养，就是 Shaklee。 那 Vivix 它有一句的标语叫做让你年轻25岁。一听到这个，很多人马上讲，哇，刘子贤50岁呢，如果吃了这个产品年轻25岁，那他就剩25岁了哦。各位，老师告诉你，如果我穿得再年轻一点，我跟别人说我大概28-30岁，在比较暗的灯光底下，一定有人相信的，明白吗？那听到这个年轻25岁，那以前有个人问过我的嘛，他说我今年24岁呢，如果我再年轻25岁，24-25 -1 呢，减1，我回到我妈妈的肚子里了。
各位不是，它的标语吼、哦，让你年轻25岁的意思就是，如果你现在开始服用的话，在10、20年或者30年后，你看起来跟现在差不多。所以各位哈、哦，这个产品对它有很多用途哦，记得吼、哦。可是这个单元，我只跟大家分享它对美，为什么它会让我们美跟年轻、跟帅？因为它对细胞。非常的好，它从细胞修复起。那如果你想要知道详细的资料的话，那待会儿你记得看我的部落格，我的部落，我会用文字很详细的解释这个。那现在我就不来特别的来解释了。那怎么用法？很简单，你只要早上一小茶匙，一天一次，很健康的人。那如果比较爱美的人，就早上一小茶匙，晚上一小茶匙。那很爱美、很爱美、很爱美的，就早上一小茶匙，中午一小茶匙，晚上一小茶匙。那如果你有看过我的闲言闲语的话，我跟大家介绍我的早餐。那我通常我怎么吃？我是一天两次，我是倒在水里面的，我是用倒的汗，没有用汤匙。然后除了Vivix 它能够修补我们的细胞之外，我们还可以怎么用这个产品？各位，我告诉你哦，这个 Vivix 是一个很好很好很好的面膜 mask， 很好很好的面膜。你可以，不是你，我们 OK， 我一个星期会有两三次用它来做 facial。但是当你做 facial 的时候，你记得哈，你必须要通知你的家人说，我今晚要用 Vivix 做 facial。 为什么？因为它的颜色是很鲜艳的，我可以示范给你看。 OK， 你就一点点就可以了，一点点 OK， 然后你这样子擦 facial， 懂吗？ facial OK yes。 那我一个星期会用一次到两次的 facial，懂吗？这种 facial， 然后你可以就这样子，可以怎么办？你可以放上，你可以留在脸上大概10到15分钟，然后洗掉，或者你可以留隔夜都可以。但是如果你留隔夜的话，各位记得哦，你的枕头一定要铺上那个毛巾，要不然哦，你明天就要洗你的枕头袋的。那除了可以用 facial 之外，还有一个除了我们日常用之外哦，我一年啊，好舒服哦哦。我突然想到嘿，如果你很喜欢 Maleficent， 有没有那个 Maleficent， 白雪公主的后母最新的那部电影嘛？那如果你想要去化妆舞会，那你要化妆的话，你可以用 Vivix 来做这个，High Cheekbone， 你就不用化妆了。那我一年我怎么用 Vivix 啊？我一年会有大概6次，就是差不多每两个月一次，我会做什么？我会用 Vivix。来做深层的排毒，就是我一天半瓶，连续六天的话就3瓶，就一天半瓶，你怎么喝都可以，你单喝或者你加在果汁里面，或者你喝水什么都可以，它可以帮你做深层的肝胆排毒。我一年会做大概6次左右，那就一天半瓶，你怎么喝都可以 ，OK， 半瓶。所以各位。讲到这边哈，今天的有营要到尾声了，我只是想跟大家分享哈，佳康丽产品实在很棒。那这个 Vivix 是全世界的独家拥有权，是在佳康丽，它里面有一个很棒很棒的元素，叫做百里芦醇的 resveratrol， 百里芦醇的，那它专门做什么？专门修补已经坏死的细胞，然后就是保护还没有受伤害的细胞。那各位记得，只要细胞健康，人就健康；只要细胞不老，人就不老。那好，我也要去洗脸了。OK， 那我们下一次的闲言闲语有营再见。